1+9 RT 一加新发布的手机，它的外观和它的大哥1+9 Pro 非常像。那么在今天的节目中呢，要解决一个问题，就是它真的很超值吗？或者说之前的1+9 Pro 交的智商税太多呢？这好像是一个问题哈。嘿嘿。不过没关系，今天在节目中从我们的角度给您一个答案。先问一下各位，此刻你更中意哪台手机呢？如果你喜欢 RT 打1，喜欢 Pro 打2。欢迎收看辽影线的 ZPH。那么今天的主角呢是一加刚发布的1+9 RT， 它的外观啊跟它的大哥1+9 Pro 非常像，不过它的后摄区的造型啊好像比1+9 Pro 在摄影方面更猛似的。不过实际上呢，它比它的大哥1+9 Pro 可便宜了不少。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来看看它都便宜了些什么。在节目中呢，我们会拍摄一些摄影作品，这些摄影作品呢都是由这两台手机所拍。不过最重要的是，您的手机也能拍，不管是什么型号，只要您参与到摄影中来就行。刚刚的那些照片呢，就是用这两台手机拍摄的，希望能给大家提供一些新的思路、新的启发，也能够参与到手机摄影中来。欢迎收看 ZPH， 我是大吴，我是长长。我们的节目呢会聊手机、聊摄影、聊关于手机摄影的话题。如果期待它的对比结果，期待这期节目，记得点个赞、点个关注，支持我们。没错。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来好好看看这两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差距。1+9 RT 后摄是3颗镜头，主摄、超广角，还有一颗像素非常低的微距镜头，非常低。1+9 Pro 后摄也是3颗镜头，但是它是超广角主摄，还有一颗相对实用的3.3倍中焦。1+9 RT 虽然说主要的镜头只有主摄跟超广角，但是它的拍摄界面中却有4个焦段，除了超广角跟主摄以外，上面的2倍跟5倍还都是主摄拍摄，都是数码变焦，也就是说它俩没有专门对应的镜头。那你说这点一加是在逗你玩呢，还是替你方便在考虑呢？比 RT 贵的 Pro 在拍摄界面中只有3个焦段切换按钮，但是它分别对应了3颗光学镜头、超广角主摄和3.3倍的中焦。有好的地方，这两台手机在切换焦段的时候都有画面缩放效果。先对比它们的主摄 ，RT 的主摄感光器实际上就是 Pro 的超广角感光器，那么比 Pro 主摄的感光器尺寸稍微小一些，但是其他的都差不多。不过这里呢要批评一加，在照片里它一律不标注相机的等效焦距这点很不专业。从第一组样片看 ，Pro 那边的照片曝光可能有些问题，稍微长了一些，色彩有些寡淡，没有 RT 这边扎实看来这点对 RT 是个好消息。从中心画质来说，两台主摄的光学素质比较接近都比较清晰，但是一加的锐化比较重。下面看边角画质这点是反映出整个镜组的光路设计水平的。确实是 RT 的画质更好一些 ，Pro 那边并不是因为颜色寡淡才显得不好的，你仔细看，就是因为它的成像素质、解析力没有 RT 强。再换一组样片，这回明暗调差不多了，但是色温不一样 ，RT 偏黄 ，Pro 偏蓝。你们更喜欢哪台手机的成像效果呢？依然先看中心成像效果，两台主摄的表现水平相当。边角画质方面，依然是 RT 的成像效果更优秀，也就是说，在光路设计水平上，新出的 RT 比 Pro 强这是主摄两台主摄都有自己的高清模式，只不过 Pro 的高清模式成像非常慢，就像拍夜景一样，优化时间非常长我们后面看看它的成像表现怎么样。高清模式在像素方面 ，RT 是5000万 ，Pro 是4800万。Pro 没有 RT 高，但是放大中心看解析力 ，Pro 的解析力明显强于 RT。看来高清模式拍摄时间长是有原因的拍摄完成之后，后台软件使的力气时间很长很足。
后摄不光是主摄，还有一个比较关键的是超广角。硬件上的区别 ，RT 这边的感光器小了很多，但是像素却很高。Pro 那边的超广角是支持微距的，这点我们微距环节再说。从样片上看，两台超广角的成像风格比较接近，但是视角稍微有些区别。RT 的超广角视角更大啊，如图所示，这个红边就是 Pro 拍不到的范围。中心成像素质方面，两台超广角的实力比较接近。但是边角画质还是 Pro 的更好，而且好很多。虽然说 RT 的视角更广啊，更不利于边角画质，但是这个差距还是主要来自于光路设计水平。再看下一组样片，在这组中 Pro 的曝光时间还是长了一些，画面有些白。中心画质方面，两台超广角的表现依旧比较接近。放大右上角以后，依然是 Pro 的成像更扎实。超广角高清模式上 RT 就没有了，但是 Pro 依然有高清模式。在成像素质方面，在解析力方面肯定是 Pro 的更强。再说微距的表现啊 ，RT 这边是有一颗像素非常低，只有200万像素的微距镜头 ，Pro 那边呢是用超广角代替。用样片一对比就能看出来，就算 RT 的这颗微距镜头是专门的镜头，但是也打不过 Pro 用超广角拍摄的微距，所以 RT 的这颗微距镜头的存在意义只能是凑数了。这个中长焦镜头的对比嘛，就是这两台手机在后摄上最大的区别了。RT 是没有中长焦镜头的，而 Pro 是有一颗3.3倍的中焦镜头的。先看2倍的对比吧，这两台手机的2倍焦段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成像风格上比较接近。中心解析力方面也是比较接近的，虽然说 RT 那边的画面比较偏白，但是仔细看，从细节上分析是比较接近的。由于 Pro 是有一颗3.3倍的中焦镜头的，那么它的2倍上可能会使用混合变焦。那么我们放大边角看一下，虽然说 RT 的画面有些偏白，但是仔细看细节啊，两张样片的细节还是比较接近的。那么说明 Pro 并没有使用混合变焦。现在是3.3倍的对比 ，RT 那边依然是数码变焦，但是 Pro 这边是3.3倍的光学镜头。那么在画质上肯定是光学镜头的素质更好。前边已经提到过了，这个 RT 它没有中长焦镜头，但是它在拍摄界面中还给了你一个2倍跟5倍，那就比比呗。哦，对了，它这个拍摄界面这个焦段分布啊，很像另外一台国产手机。5倍焦段在拍摄的时候 ，RT 是用主摄数码变焦到5倍的，而 Pro 是3.3倍数码变焦到5倍的。结果大家应该能想象吧？那就是 Pro 的5倍画质强于 RT 的5倍。1+9 RT 的前摄呢，关掉美颜之后还是比较真实还原的。打开美颜呢，发现有8个选项：磨皮、瘦脸、大眼、鼻子、下巴、小脸、补妆、立体。哎呀呀，老多了，反正还挺全面的。平时如果想用原相机的话，简单自拍一下肯定够用的。1+9 Pro 的人像模式相对比较简单，只有3个美颜程度，就说白了就是只能有3个磨皮的程度可以调一下。这两台手机自带的滤镜，哎呀，都老死亡了，感觉就不是为自拍设计的，自拍的时候用不了滤镜。两台手机呢都不能调节背景虚化效果，在人像模式里会自动的背景虚化，效果其实还可以，但就挺不爽的。为什么我不能调节背景虚化强度呢？人像拍摄模式，两台手机拍摄的人像在相同场景下，色彩一直保持着挺统一的啊，要么黄的一直黄，要么蓝的一直蓝。RT 的肤色有些偏黄，这是相对于 Pro 的蓝来说。不过两台手机的成像风格上，我更喜欢 RT 的效果，它的肤色让我更喜欢。那你们的喜好更喜欢哪台手机的肤色呢？下面聊聊宽容度的对比，看看他们两台手机在暗部跟亮部上的细节处理的怎么样。从第一组样片看 ，RT 的天空倒是挺蓝的，但是暗部细节可没有 Pro 多。超广角的表现跟主摄一致。在不能两全其美的情况下，你们更喜欢天空更蓝一些呢，还是暗部细节更多一些？换下一组样片，这组跟上一组一样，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 ，RT 更喜欢把亮部细节往下压一些，那么暗部细节呢就显得有些暗了。Pro 跟它正相反，喜欢展现暗部细节，但是亮部细节就没有 RT 好看。再换一组，那么这组嘛，从主摄上的表现，我更喜欢 RT 的效果，暗部细节是有的，而且天空也很好看。Pro 那边的暗部细节提亮的太多了，都已经有些苍白了。超广角的表现就没法喜欢 RT 了，它的暗部细节已经完全丢失了。Pro 那边虽然说亮的还是有些苍白，但是细节最起码是有啊，这拍得到就比拍不到强啊。夜景拍摄的时候，这两台手机都不能关闭自动夜景，一到稍微暗一点的地方，它们就会转圈圈。但是我感觉1+9 Pro 的转圈圈的时间会比 RT 长，也就是说它更卖力。
在两台手机夜景取景亮度方面差别也是很明显的。现在看到的是 RT 在祖传神树场景下基本看不见取景画面，只能蒙着拍。Pro 在这个场景下表现明显好一些，主摄可以清晰的看到景物，超广角虽然说暗一些，但是整体表现已经比 RT 强很多了。城市灯光照明环境下，两台手机的主摄表现比较接近，但是暗部细节跟亮部细节都是 Pro 稍微好那么一点点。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亮部细节上 Pro 明显强很多，这个差距比主摄的差距大。再换一个场景，主摄上出现了反转 ，RT 的夜景表现就是暗部细节比 Pro 更强。相同场景超广角的表现 ，RT 没有 Pro 好了，主要是暗部细节没有 Pro 多。别忘了 Pro 的感光器比 RT 要大很多啊。现在的场景比刚才两个更暗，来到了一条小巷上，在暗部细节上 Pro 的表现比 RT 强。相同场景超广角的差距跟主摄的差距一样，就是 Pro 的细节更多。来到了必须打开夜景模式的女流氓小巷，这个场景下自动夜景已经盯不上劲了。在主摄的表现上，两台手机都很出色，细节呈现也差不多。在这个很暗的环境下，两台手机都打开夜景模式之后，超广角的表现却很接近。别忘了 Pro 的感光器比 RT 可要好很多，贵很多，大很多。祖传神树场景就是刚才 RT 在显示器中都看不见这棵树的场景，非常暗。在这个场景下 RT 的表现还真不错，拍出了非常清晰的夜景照片。Pro 的表现就有点奇怪了，他拍虚了，我拍了3张全都虚了。在这个很暗的场景下，超广角的表现被拉开了差距， Pro 的细节明显强于 RT， 这时候感光器的差距就体现出来了。来到了最暗的场景，祖传神树 Pro 1+9 Pro 在这个场景下表现还是比较好的，没有拍虚，而且细节展现也比 RT 强。在这个场景下，两台超广角的表现都不能应付这个环境，都比较黑，都什么都拍不出来。下面看看两台手机在录像防抖上的表现。先看主摄白天的表现，两台手机主摄的成像风格比较接近，画质清晰度也非常不错，但是在画面晃动的控制上，我感觉 RT 更好一些。两台手机超广角的录像表现防抖表现也非常接近，硬件上的差距并没有在画面上体现出来。3倍录像端的表现，两台手机防抖做的都还可以，手持都可以拍摄，但是清晰度上 Pro 明显更高一些，因为它毕竟是光学镜头在拍摄。夜晚录像防抖表现，主摄上两台手机在成像风格上就有不同。RT 那边亮度虽然低，但是清晰度高。Pro 那边亮度高，但是画面清晰度没有 RT 好。两台手机都有明显的果冻效应，在防抖方面都比白天差。超广角的表现上，两台手机拉开了差距，毕竟 Pro 的超广角感光器就是 RT 的主摄，那么所以在画面呈现上，细节亮度都是 Pro 更优秀。在超暗的环境下，两台主摄录像表现跟上一组一样。RT 呢清晰度稍微高一些，但是亮度在这个环境下撑不下来了。Pro 虽然说清晰度差但是依然比 RT 强。超广角的表现上明显是 Pro 更强，虽然说它也不可用吧，但依然比 RT 看上去强很多。工业设计方面，这两台手机从正面看真的是太像了，摄像头都在边角不在正中心，这点长得不喜欢。手机大小、重量方面两台手机差不多，但是厚度方面 RT 做的更薄一些。两台手机后摄的凸起高度方面做的都比较不错，那是因为他们用的感光器的尺寸都比较小。前面已经说过了 ，RT 在后摄的配置上是不如 Pro 的，差了一颗光学镜头，还有一颗凑数的微距镜头，但是它的后摄工业设计看起来比 Pro 更猛。硬件上的差距除了体现在后摄上，还有就是屏幕 ，Pro 用的是2K 屏，显示素质比 RT 强。那么作为聊影像的节目，我们会从影像能力上结合售价来给您一个参考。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来总结一下这两台手机在影像方面的差距。1+9 RT 和1+9 Pro 这两台手机在影像上的差距主要是在中长焦上，前面的内容已经详细的展示了在这方面上的区别。除此以外呢，主摄上 RT 的表现还是可圈可点的，光学素质甚至强于它的大哥 Pro。默认模式下成像很好，而且边缘画质相对优秀，只是高清模式下 Pro 有点大力出奇迹的意思了。拍摄之后软件加工的时间很长，所以在画质上是强于 RT 的。超广角的表现上是 Pro 更优秀，感光器更大，造价也是它更高，而且 Pro 的超广角是可以当微距镜头用的，成像也强于 RT 的那颗凑数的微距镜头。宽容度的表现上，两台手机风格不同，各有优势。夜景的表现上，主摄的差距不大，超广角的差距稍微多一些，但是远没有价格的差距多。录像的表现上，差距也主要集中在中长焦上，Pro 的长焦录像是明显强于 RT 的，这点和摄影的差距相同。
如果您喜欢一加的手机，也比较在乎影像能力，那么结合售价，结合我们的节目，希望您心中已经有了答案。OK， 到结尾了啊！通过上面的内容，我相信你应该清楚了，这一加9 RT 比一加9 Pro 便宜了些什么了。那么本期节目呢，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下一期的主题特别好，记得要看哦，拜拜，拜拜。